为什么有的人极度缺火，却偏偏倒在了火最猛烈的年份？为什么人人都想暴富，可是当泼天富贵砸到头上时，反而可能成为摧毁人生的灾殃？今天我们不吃普通的瓜，我要借着此刻正在热搜上沸腾的王鹤棣遭遇的这场名誉大劫，来聊聊那个让无数人痛不欲生，甚至倒向绝路的命理病症——身弱不担财和财坏印。最近王鹤棣的口碑呈现出雪崩式的塌方。表面上看，这是一次因为长期双标行为和情绪失控导致的公关灾难。大众愤怒的核心点是，当他享受真性情的人设红利时，把对别人的冒犯当成了理所当然的综艺效果；可一旦自己遭遇同等玩笑，却瞬间破防，将私人情绪升格为公共议题。这种认知的割裂和双标击穿了路人盘的底线，从而导致大量掉粉，随之而来的恐将是商业抵制和资源解约。在全息命理师的眼中，这绝不是单纯的情商低，或者是公关团队的失职。这其实是他人生出场设置里早就埋下的连环地雷，而这场危机爆发在当下赤马奔腾的丙午年，也不是偶然。这场水火交战引发的口碑危机到底有多严重？他会不会在热度过去后岿然不动、毫发无损，还是有可能就此跌落神坛？在接下来的几年乃至十数年里，他的星运又会如何？更重要的是，这套残酷的命运机制在普通人的职场突围、财富变现中，又是如何悄无声息地毁掉一个人的？我们又该如何建立自己的能量防御塔？接下来，我将为你层层剥开王鹤棣命运的底层逻辑。本硬核命理视频干货满满，请各位原主动动手指关注、点赞支持一下。视频较长，建议收藏起来，有空了再慢慢看。第一章解构原局，《冰与火之歌》中的出场说明书。要看清一个在聚光灯下的灵魂，我们必须摘掉粉丝的滤镜与偏见，将他的出生时间还原为宇宙能量的坐标。王鹤棣的出场设置如下：乾燥、戊寅、甲子、辛丑、壬辰。这套命盘它像极了一把绝世名刃，在寒冬里铸成，锋利无比，却也脆弱异常。第一节，寒冬孤星，冰封王座下的强弱密码。我们先来看他的人生底色。王鹤棣他生于仲冬子月，也就是大雪至冬至期间，正值一年之中寒气最盛之时。在五行中，子水当令，穷通宝鉴云：11月辛金，癸水司令，为金寒水冷，非丙火解冻，不能生发。先丙后壬，无丙不显其用。他的日元是辛金，辛金是人间珠玉，首饰是精致的短刃，本就清冷。他生在冰天雪地里的子月，全局没有半点火气，也就是官杀，这叫做原局无调候。所以他的底层世界是一片被冻结的冰川。这种命局的人，如果没有外来能量的加热，极容易表现出冷感或者与世界隔离的孤独感。另一方面，日元强弱，日元辛金它自作丑土，这个丑土它是湿土，它也是金的木库。我们可以理解为丑土是日元辛金的避难所和充电宝，实质还有尘土，它是水库，它也是辛金的正印，尘土正印来生生。年干上还有一个戊土，它本来可以来生金，但是它被月干的甲木和坐下的寅木死死克住。综合来看，辛金被月令狂泻，被月干甲木年之寅木来消耗。虽然坐下有丑土和尘土来生扶，但是它依然属于身弱的命局，它必须依赖印星和比劫来帮身，才能担得起世间的荣华富贵。第二节，格局与大病，名刀上的致命裂纹。我们来给这个命局定下格局。月令子水它是食神，食干壬水伤官高透，水是汹涌。辛金见壬水，这在命理学上有一个极美的称呼，也就是金水伤官。地天水赞辛金云：辛金软弱，温润而清，未土之蝶，乐水之银。辛金他最喜欢壬水来讨喜，越喜越耀眼。水主聪明才华外露，壬水伤官高透的人天然具有极强的表现欲、爆发力和不受规则束缚的综艺感。他的做工路线非常清晰，子丑相合。月令子水，它代表粉丝、大众、名气以及娱乐圈。被他做下的丑土，这个代表他的核心团队个人意志通过子丑合牢牢合住吸纳进来，所以他注定是要吃流量这碗饭的。第二方面，财富层次，这个命盘的财富级别极高。壬水伤官，它去生甲木正财，子水生寅木，水木相生，财星有根，这叫做伤官生财，富贵自天牌。只要运势给一把火，它就能在极短时间内汇聚惊人的财富与资本。第三方面，致命大病，这套看似完美的顶流命盘里隐藏着一个足以致命的绝症。我们看年柱戊寅，月柱甲子，这个月干甲木正财迎头痛击年干的戊土，对于身弱喜硬的辛金来说，这在八字理法中叫做财坏印。三命通会论应受云：印乃官身，有官无印，名利虚浮，财旺坏印，贪婪忘本，主多流落。古籍渊海子平亦指出，贪财坏印，一物终身。印星是什么？它是一个人的名声、口碑、社会规则、母亲、长辈、贵人、自省能力以及对公众边界的敬畏。财星是什么？它是资本、流量、物质、欲望和现实利益。财坏印在这个命盘里就成了他一生的因果锁链，他极易在巨大的名利面前迷失，忽略修身养性和自身成长，丧失对规则的敬畏。他能够赚到数不清的钱，但代价是容易在关键时刻丢掉自己的口碑和羽毛。第三节，性格多为素描。我们常说性格决定命运，
现在我将结合干支意象与西方星座的潜意识原型，为王鹤棣画一幅灵魂素描。第一方面，他的外在轮廓壬水伤官加射手座，再加甲木正财，这是他吸粉的本钱。壬水主奔流，射手座热爱自由，甲木充满原始的野性与生命力，所以在公众面前，他呈现出一种没被社会毒打过的大男孩气象。他接地气，爱运动，敢说敢笑，充满综艺效果。他把这种无拘无束、偶尔冒犯他人的行为内化为自己的真性情资本。第二方面，内在骨架辛金日主加上纳音壁上土，他的内核其实根本不是大咧咧的射手座，而是精致敏感，甚至带有一丝孤傲的辛金。他的纳音是壁上土，壁上土他需要依附建筑才能生存，这就意味着他内心极度渴望被认可、被众星捧月，而且辛金极度好面子，伤不得半点自尊。第三方面，灵魂暗区子月寒冷，丑土阴湿，这代表他的内心深处有一块极度固执、冰冷，而且防御心理极强的死角。当他的伤官在外面玩闹、冒犯别人时，他觉得那是游戏；可是，一旦别人的箭术射向他，伤到了他精致傲娇的心经本位时，他做下的丑土木库就会瞬间关闭。他缺乏站在他人视角考虑的共情脑，硬性受损。因为心经做木库，他遭遇冒犯时就无法像真正的射手座那样一笑而过，而是会瞬间激活他的自我保护机制。这种心智模式就让他倾向于把自己的私人感受升格为公共议题，却对外界的规则不屑一顾。这就是王鹤棣的人生出场设置，一个天赋极高，靠着真性情赚取泼天富贵，却在骨子里缺乏刹车片的危险跑车。在过去的10年里，命运给这辆跑车加满了最顶级的燃料，他在丙寅大运的烈火中平步青云，一夜爆红，迎来了人生最炙热的盛夏。然而，当大运交接，岁运转入丁卯，2026赤马丙午年的烈火裹挟着雷霆呼啸而来时，原本熄火的他，却在盛夏之交的癸巳流月迎来了一场连环车祸。请随手点个赞，你的每一个赞都在为自己积攒好运。第二章，大运造神与流年度劫，伤官见官的宿命回旋镖。在传统命理中，像王鹤棣这种身弱又寒冷的盘，属于赚不到大钱、容易怀才不遇的命。但是为什么他能够在残酷的娱乐圈杀出一条血路，成为顶流 idol 的？这就不得不提命理学中最让人热血沸腾的一句话：滴天髓有云，大凡命中大病，必有大药；大病得大药，必是大富大贵之人。他命盘里的这座冰川，在2014年终于等来了一轮能融化一切的烈日。理解大病遇大药，丙寅大运的神级裂变。2014年，王鹤棣他走入了人生中堪称封神的10年，也就是丙寅大运。这10年的底色是什么？是太阳当空，冰雪消融。大运的天干丙火，它是正官星，代表名气、大平台和贵人。丙火一出，全局解冻。更绝的是，丙辛相合，这叫做官星合身，也叫官星救我。普通人是苦哈哈的追着名利跑，而王鹤棣在这10年是名气和顶级资本主动跑过来，强行把他捧上王座。我们用现实的时间线来精准对账，2016年丙申年，流年再来一个丙火，地支申金它是辛金的强根，所以在2016年这一年，他获得了四川校园红人总冠军，被星探发掘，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2017丁酉年，这是火炼秋金；2018戊戌年，这是印星护身。这一年，《流星花园》播出，虽然国内有争议，但是海外爆红，韩国人甚至称它为13亿人的奇迹。但是这10年真的就没有翻过车吗？当然有，而且全是在缺火的年份。我们看2019己亥年、2020庚子年、2021辛丑年，这3年流年走入了极其阴寒的水土之地，尤其是地支形成了亥子丑三会水局，水势滔天，直接把大运的那个太阳丙火给遮蔽了。那么现实状况是什么？2019年江夜2雪地系导致他眼睛永久畏光，这是水冷金寒克火，丙火主眼，他被黑耍大牌。到了水最旺的庚子年、辛丑年，玉龙播出，他被群嘲为古偶丑男 ，AI 式演技，口碑跌至谷底。这3年的低谷，铁一般的证明了我们的论断，他命局的最大用神就是火官杀星，没有火的照耀，这把辛金之刃就会变回那块没有感情、缺乏灵气的冷铁。第二节，盛极而衰，丁卯大运的危机暗藏。时间来到2024年，王鹤棣步入了当前的丁卯大运，表面来看依然是木火相生的喜用大运，他的事业应该继续长红。然而，我们把2个大运做一个比较，丙火它是普照万物的太阳，而丁火它是一个火把、一盏风灯、一支蜡烛。在这个丁卯大运中，看似鲜花着锦，实则暗流汹涌，其中隐藏着3个暗雷。A. 调候不足，气象变冷，丁火火力太弱，它根本融化不了原局的冰川。他的冷漠不耐烦开始掩藏不住了。B. 木多火塞，资本反噬，大运卯木偏财，这是代表巨大的商业利益，但是木头太多了，以至于丁火它根本无法完全消化，甚至有把火闷熄的危险。C. 地支大乱斗，大运的卯木直接去行了月令子水，子水代表粉丝、事业平台、演技根基，子卯行。不仅如此，卯木还与时支尘土形成了卯辰穿，穿害了他的保护伞尘土硬性。翻译成大白话就是王鹤棣在这部大运中，他彻底被资本和物欲给绑架了，他的安全气囊也就是硬性停摆了，失效了。我们来看一看这3年的现实。从2024年到2026年初，他商业代言拿到手软，他的潮牌卖得风生水起，但是这恰恰也是财星疯狂透支的假象。伴随而来的是大凤打更人被批台词生硬，潮牌被粉丝维权痛骂割韭菜，直播时被嘲讽不演营业。
这些全都是财星坏印的典型症状。他把钱赚到了，但是为了钱把口碑、敬业精神和粉丝的信任给砸碎了。第三节，宿命回旋镖，丙午流年与癸巳月的联合引爆。2026年岁次丙午，赤马奔腾，这一年的危机爆发，在命理上堪称是精准打击。天干上丙火正官，他直直撞上了原局的壬水伤官，这就形成了伤官见官。渊海子平名言：伤官见官，为祸百端，若无印星解救，必致身败名裂。他原本是可以用印星代表谦卑道歉、克制自省来化解，但是不好意思，他局中的正印戊土已经被甲木、乙木给克死了，所以他根本不懂怎么认错，他只会用傲慢的伤官去硬刚公众的愤怒，结果直接导致路人盘的全面崩塌。而地支流年太岁无火，他像一匹脱缰的野马去冲毁了他的子水、子午相冲。更狠的是，这里还有一个丑午相穿，穿害了他坐下的丑土，代表他的隐秘防线和核心团队。这就意味着这场危机不仅仅是脱粉，它更可能导致内部的撕裂甚至瓦解，是把他原本藏得好好的双标面具给撕下来，放在阳光下公开处刑。那么为什么偏偏是在5月爆发？5月是癸巳月，天干癸水，食神他再去克制流年的丙火，情绪压倒了理智。地支巳火寅巳相穿，引动原局，水火激烈交战，积压了2年半的演技拉垮、敷衍营业的脓包，就在这个月被挤破。这场危机绝不是发个声明就能糊弄过去的隔靴搔痒，而是危及命脉的伤筋动骨。在短期内，他面临的将是代言掉落、资本割席、新剧招商遇冷，甚至面临片酬的断崖式下跌。而在深远影响上，他将彻底失去用真性情大男孩这个人设去掩盖业务能力短板的特权。从众星捧月到舆论反噬，命运的抛物线何其精准，但是这又能怪谁呢？第3章，顶流的黄昏，赤马于禁与土中金埋。很多人以为只要熬过了5月，互联网的记忆就会翻篇，但是作为冷静客观的全息命理师，我的判断并没有那么乐观。不吹不黑，接下来我将用流月与流年推演为你揭示这场口碑危机的发展，以及王鹤棣这位顶流爱豆的终极走向。第一节，流月推演没有缓冲的硬着陆，进入甲午月，木生火旺，官杀的能量达到了顶峰。天干的壬水在强悍的丙火面前杯水车薪，不堪一击。这个月不是危机解除的时候，大概率将是舆论攻击、脱粉潮与商业切割达到最高潮的至暗时刻。在接下来的7月乙未月，流月未土引爆了地支的丑午冲与子午穿，丑土是他最后的心理防线与私密圈层被冲开，子水是他的粉丝盘和事业平台被无情穿害，所以这个月他恐怕将面临个人根基的动摇、粉丝流失与事业受损的现实。直到进入秋冬金水金气的月份，危机的烈火才能降温，他才能获得喘息的机会和修复的时间。但是他的商业版图或许已经在这场大火中被烧去了一大半。第2节，未来流年预测，红阳大劫。熬过了丙午年，他还能重回巅峰吗？让我们来看看未来的流年大事。2027年丁未年，这是另一个火年，红阳年。天干上虽然没有了伤官见官，但是却出现了2个丁火，他们去争合一个壬水，也就是七杀合伴伤官。那个活蹦乱跳的壬水，这个代表才华和个性的伤官，被极其强旺的丁火七杀死死压制，他的演绎才华、表达的权利和欲望受到限制，甚至可能是有口难辩。更致命的是，财星坏印的绝症愈演愈烈，伴随着加强版的丑未相冲、子未相穿，在2027年，他可能仍然在烈火的炙烤中艰难地熬着。第3节，土金流年与戊辰大运的终极。辛金它是人间的珠玉首饰，它最怕的其实不是火，而是厚重的泥土，它需要水来淘洗才能发光。2028年、2029年全是土埋金的流年。当他36岁步入中年的戊辰大运时，满盘的高山厚土轰然而下，原局的水被厚土吸干，微弱的丁火也被泥土晦暗，因为厚土掩盖了它的光芒，让它失去了灵气。在未来的岁月里，曾经光芒万丈的顶流会逐渐消失在大众的视野中。对普通人而言，他依然有钱，但是在内娱的顶流名利场上，王鹤棣他可能会沦为查无此人的过气前任。这是一首流量爱豆的挽歌，是命运在剥夺了他的过度繁华后，强行塞给他的一场漫长冬眠。第4节，破局锦囊。虽然我前面的推演显得有些悲观，但是并非没有转圜的余地。我是一名旨在提供破局之道的全息命理师。下面是我针对王鹤棣当前的财坏印危机给出的4条丙寅命理锦囊。锦囊之一，闭麦止损，以印制伤。在伤官见官的年份，伤官它就是毒药，化解它的唯一方式就是硬性，用沉默自省、绝对的低姿态道歉，不要发任何看似强硬的声明、律师函或者小作文。任何试图洗白的举动都会招致太岁烈火的2次焚烧。锦囊之2，断臂求生，主动破财。他原局的大病就是财坏印，必须主动出击，主动把钱散出去，去做慈善，去赔偿违约金，他的硬性才能活下来，能够借此挽回大众的宽容与好感。用金钱换口碑是此时的最优解。锦囊之3，火中炼金，借假修真。心金身弱，他怕烈火，但是如果没有火的淬炼，他也只是一块废铁。应该停止一切无意义的综艺曝光，消耗时商，应该全面转向封闭式的专业进修，用学习、学历、证书去补充硬性，去演话剧，去打磨演技，去学台词，让太岁的火去烧掉他不敬业的恶习，淬炼他的真本事。锦囊之4，物理隔离，风水退藏。2026到2027年期间，应该尽量减少出现在聚光灯效应的中心舞台、居所或者工作室的布景布置，宜多用金水色系，比如说白、黑、灰，以及厚重的土色系，比如说黄色、咖色、棕色，避开大红大紫、青色、绿色等火木之色，多去北方、西方低调沉淀。若能去金水旺的西欧、加拿大，那就更佳了。一定要避开太岁的方位，正南方的喧嚣。
尾声，星辰密码与命运的罗盘，写给在红尘中跋涉的你。王鹤棣的命盘推演到此暂告一段落。这位年仅28岁的偶像明星，他的人生剧本才刚刚翻过前几篇章。纵观他的心路历程，这简直是一部教科书级别的命运起伏启示录。金水三观赋予了他极具侵略性的俊美神颜，极强的表演欲和浑然天成的综艺感。甲木偷干给了他1.83米的完美身高和骨相。毫无疑问，这是一个老天爷赏饭吃，天生就要站在聚光灯下的流量偶像的命。在人生最灿烂的岁月，他迎来了顶级的喜用神大运，那轮叫做丙寅的骄阳，解冻了原局的冰川，催动了五行大闭环，让三观身材的引擎全功率轰鸣。于是他收获了波天的流量，惊人的财富，得到了芸芸众生梦寐以求的荣华富贵。但是他也犯下了一个几乎所有在时代风口上骤然起飞的大人物们都容易犯的认知错误，错把命运的馈赠当成了自己的实力。在烈火烹油的名利场中，他迷失了，膨胀了。不知命的他根本就没有意识到，他命盘中真正的泄压阀、刹车片，那道能保他一世平安的护城河，其实是那颗高透的戊土正印。印星代表着口碑、名声、敬畏心，并代表着一个人的文化修养与思想深度。当财富的急速膨胀不可阻挡地点燃了他才华印的隐性，鲜花着锦的表面下早已危机四伏。他本有大把的时间去通过学习深造、磨练演技、修身养性来加固这条护城河，可惜他错过了。最终在这个赤马纯阳的烈火中，他一句潜意识里缺乏共情与边界感的当时确实不舒服，成了压垮他路人盘的最后一根稻草。我今天坐在这里，用这么长的时间去拆解他的八字，绝不是为了做一个踩低捧高的黑粉，去嘲笑一个年轻人的跌倒。我只是一个冷静客观的命运观测者，我的推演是基于传承千年的东方古老智慧，不带任何个人的好恶与主观的评断。我剖析顶流的命局，也绝不是为了吃瓜，而是为了让屏幕前每一个平凡的生命引以为戒，不再重蹈覆辙。在这个世界上，没有无缘无故的平步青云，也不存在毫无征兆的跌落神坛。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是在命运写好的五线谱上跳舞。王鹤棣的起伏能给我们普通人带来什么样的启示？此刻屏幕前的你，如果你现在正意气风发，人生顺遂，连战连捷，请你停下来思考一下，这种好运到底是你真的能力超群，还是恰好踩中了一步喜用大运？这种人生赢家的 buff 还能够持续多久？崩停的时候，你的护城河建好了吗？如果你现在正在谷底挣扎，活得狼狈，感觉人生无望，你也更应该去搞明白，眼前的困境是不是因为你正好走在一段祭神大运的幽暗峡谷里？这个黑夜还有多长？黎明的转折点究竟藏在哪一年？如果你现在生活平平淡淡，正被一成不变的琐碎消磨着斗志，你同样需要弄懂自己命盘里的隐藏技能是不是还没有被激活？眼前的平静到底是爆发潜意的蛰伏，还是滑向深渊的温水煮青蛙？孔夫子在2000多年前就曾喟叹：“不知命，无以为君子也。”朋友们，命运不是用来妥协的，而是用来驾驭的。无论你现在是顺境还是逆境，你都必须智慧且勇敢地去了解命运发给你的那个剧本。它不是什么迷信，它是用天干地支的符号书写的，在你出生那一刻就封装完毕的人生出场说明书，是你独一无二的星辰密码。而我们命理师就是这组密码的获益者。如果你对前路感到迷茫，如果你想在人生的关键节点做出最正确的选择，请来找秉言，让我深入浅出地解读你的人生剧本。我会清晰地告诉你，你的核心潜能与财富密码到底藏在哪里。你最适合的职业是什么？你最适合在什么赛道深耕？你何时将迎来高光岁月？必须大胆出击，放手一搏，又何时需要退藏蛰伏，规避风浪？你的正缘会在何年何月出现？你们之间最完美的相处模式是什么？甚至你的子女未来又将带给你怎样的荣光或者羁绊？不贩卖焦虑，只提供解法。我是秉言子璇，你的人生战略规划师。在节目的最后，希望王鹤棣能够以谦卑智慧的心态去反思并度过这场丙午大考，在烈火中淬炼出真正的实力与风骨。希望屏幕前的每一位朋友都能够在这个充满不确定性的时代里，知命不惑，行稳致远，终得圆满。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请务必点赞、关注、收藏，一键3连给予支持。想要获取1对1深度运势规划的朋友，请查看视频简介或者置顶留言，添加我的联系方式，看透命运剧本，掌控自己的人生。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